大家好，我是小徐。应该很多人都听说了，现在湖北这边又有了疫情了。黄冈本地的话是有一例感染的，那个感染者的地方离我们这只有80多公里。目前为止的话，我们有2只狗狗在宠物医院里面放着呢，就在黄冈市里面，一只是壮壮，另外一只是法斗。因为疫情的原因，我也没办法再过去看望他们了，只能每天医生给我发一个小视频过来，我看看他们的恢复状态。怎么说呢，尽量避免少出门吧。这么多狗狗每天也需要我的陪伴，忙忙碌碌1年了，说实话，这些狗狗我都没有好好的陪着他们玩过，一直在外面奔波着。自从搬家搬到这个狗舍建起来到现在，我们的狗狗没有一天说是真正我全天在家陪伴他们玩的。今天一天呢，我哪也没去，在狗舍里面陪着我们的毛孩子玩了1天。这天也下雨，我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狗舍的毛孩子。现在疫情也严重了，我希望大家都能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然后尽量少出门。祝你们身体健康，财源滚滚。小徐在这里带每一只毛孩子们，谢谢大家，感谢你们，谢谢。我现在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狗舍的狗狗，谢谢大家。小白的孩子好萌啊，萌化了老夫的少女心。咋可以这么萌呢啊？咋可以这么萌呢啊？那里面还有好几个，在后面抓着呢。下暴雨了，害怕不敢出来那几个。午觉睡着睡着，忽然一场狂风暴雨，着急的起来就赶紧给狗舍里面门窗都关了。也不知道会下多久，已经下了有10几分钟左右了，累积成河。看那水下来就像长江，滔滔不绝。后面的小家伙们知道下雨了，都跑回了屋子里面。贤儿，哎，你把我肚子也抓破了，涵涵。你知道下雨了回屋子躲着，还抓我肚肚，把我肚肚都给抓破了。雪花的皮肤病也彻底好了，涵涵。雪花，3，乐乐，小宝，4眼，心头，莎拉在那欺负狗呢。哎呀，涵涵，你抓着我肚子！石头了，快白雪过来！
在下面。白雪，进来，过来，白雪。熊熊烈雨，打得给我们无处可去，只能在屋子里面躲雨了。这么大的雨。乐乐跑了，乐乐跑到蒙古包里面。再带你们去看一下狗舍里面的狗，这是每当下雨的时候，这个屋子里面就成了这些毛孩子的避风港。下雨的时候，外面湿漉漉的，但是屋子里面永远都保持着干燥、干净的环境。这是来福。咖啡，小佩，吉祥，大泰迪，呀，里面还卡了一个小黑，大老黑，小口罩，红雷，龟龟，如意，小花，我的第一只狗，大口罩，黑泰迪，阿龙，小老虎，绿衣服，咦，小灰灰毛发好长啊！康康，小灰灰你毛发长那么长，等老爸2、3天给你修理一下毛发。辛巴，辛巴他有点性格孤僻了，现在老是钻在床下，把他放到外面，他也要跑回来，不敢在外面待。但是现在他活跃多了，这个大打开以后，他每天就是也有4、5次的时候会出去跟其他狗狗们一起打打闹闹，慢慢的性格也恢复了呢。吉祥，它们的毛都长得好长啊。强强，一家5口里面的阿花、阿猫、大娜、小信用、小牛牛、熊猫、小耳朵、小拉拉、小白、花耳朵的孩子，下完雨以后，天气特别的凉快。那边的狗狗都在屋子里面躲着呢，又拉好多屎。下雨的这一会儿，一会儿把这里再打扫一下。发豆，3只小土狗，现在笼子的门被他们打开了，想出来就出来。
不想出来，就在笼子里面待着，但是还是不让人摸。看，这边是宝妹，宝妹呢就是跟他们三个在一起，白天的时候把门打开，让他们三个一起玩，晚上的时候就给他分开了，宝妹还在屋子里面。我说在外面打扫卫生呢，我说狗怎么一直叫？因为刚下完雨，然后狗狗们拉了很多屎，下雨的时候也没得法打扫，下完雨了再去扫地。看宝妹的毛发养的真红，又胖又红。宝妹，你别闻我的脚啊，我脚上有啥好吃的呢？我脚上有啥好吃的呢，宝妹？